赖总统昨天的国庆演说特别感谢韩院长和卓院长开启朝野合作，促成朝野党团会商，是否担心中午的和解犯申辩？此外，有立院高层人士表示，总预算纷争已属行政立法院际协调层次，就该由总统出面进行院际协调，请问院长怎么看？国家中央政府总预算不仅是政府赖以执行的明年的政策计划，更是攸关到全体国人在各种教育、福利以及公共建设、科技发展上面最重要的一个国家中央政府的最重要的施政计划。很谢谢总统在昨天的国庆大典上面也公开的呼吁，也希望能够紧速的进行有效的朝野共同的合作。那今天中午，韩院长跟我跟三个党团的三长都已经安排好时间，我们会很轻松愉快的来谈一谈过去这一段时间在国会里面，在整个国家人民所最关切的事情，而且我们会很严肃的去面对未来我们必须要去解决的，甚至国人期待我们要去解决的，在国会里面的任何的现在还没有办法进展的事项。我很期待能够开启这样的方式，我也更愿意未来在国会会期开始的时候都能够有这样的模式，让大家能够先增加彼此的了解。我期待中午会是一个很轻松但是会有愿景的一场参叙。